欢迎收看有熊老师陪你教数学。那我们这一集呢，上一集已经预告过了，我们要来教这个怎么画辅助线。那其实这个在一开头就可以一句话把这集结束掉，就是怎么画辅助线呢？其实呢，就是重点在于画出来做什么。画了做什么？你只要想得到画了做什么，那你就知道该画哪一条啦。好，那你看学生看到老师在解题目的时候，都会说：“哎，我们现在来画一条辅助线啊，怎么样怎么样就画好了。”好，那学生想说：“那我怎么知道画这条辅助线呢？”其实重点不在于说画哪一条，而是画它来做什么。你就是说，你快速的回顾我目前学了什么。好，你看到老师很快速的画下那一条，但有可能是因为他记得啦。哦，那你还有一种可能哈，如果是一个没有看过的问题，有的人可以很快的知道说，哎，其实可以画哪一条辅助线，通常就是因为他在脑袋里面很快速的检查过了，如果我画这条有没有用，有没有用，有没有用，我学过什么，有没有用，哎，有，他就会画啦。比如说像我们最早学到的飞镖型，它就是一个对于辅助线很好的教学的道具。好。你看，我们在飞镖型里面介绍了两三种做法。那介绍两三种做法做什么呢？我们那个时候说，就是要让你知道说，其实我们运用目前所学去练习去做。那在这里呢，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哦。你看，我不知道要画什么辅助线，想想看我目前学了什么嘛？在我们刚教到这个飞镖型的这个那个时间点哦，其实我们才刚学过一些关于三角形的东西，连全等都还没有学哦，只学过什么内角和是180，外角是两个内对角的和，哦，这样子而已。换句话说，你所学到的东西几乎大部分都跟三角形有关的话，那么你的辅助线显然应该要会产生三角形嘛，对不对？如果画这一条有没有用？有用吗？有用吗？赶快想想啊！画这条的话，内角和180，哪一些是180？哦，这一些是180。还有呢？还有没有三角形呢？还有一个三角形呢。哦，这个角也是180呢。那个时候最后要证明的就是说，哦，这个是这个角，还有这一边，还有这一边的和嘛，对不对？哦，那赶快来想说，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有没有？可以证明它哦。那最后是利用这个类似代入消去法的概念哦。如果说这里是角，原本是 A、B、C 啦哦，那我们把它标一下哦，一二三四这样子哦。那所以说哦，我们可以知道这个所求的角 D 哦，加三加四。会是180度，而且角 A 加角一加角二也是180度，对不对？好，哎，不对，角 A 加角一加角二，加角三加角四，然后180度，那它减它，那你就会把三四减掉，你就会得到角 A 加角一。加角二减角 d 是零，那一过去哦，角 d 等于角 a 加角一加角二，我们后面就不每一个都写了哦，只是这个说明一下哦。那透过这个例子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哎，我怎么知道要画这条辅助线？因为画起来有用啊，对不对？那也许你不是画这条辅助线呢。如果也许你第一时间想到的不是这样子啊，A、B、C，也许你会想要把这条延伸下来，哦，对不对？把这一条延伸下来，这里是不是也产生一个三角形？这里也产生一个三角形。那我们那个时候就说，哦，这个角根据外角，它是角 A 加角 B，然后这个角根据外角是深的这个加 C。所以这个就是 A、B、C 的和，OK，好，那也许你想的也不是这一条啊，你是把它铺开，这个角根据外角，哦，外角定理，它是角 B 加角 E，对不对？那这个下面这个根据外角定理是角 C 加角 2，那你一样会得到整个是 A、B、C 的和。所以
关键就是我刚刚讲那句话哦，就是说，哎，我到底画这条辅助线来干嘛？并不是说我们一定要把所有题目辅助线该画哪里背起来，而是你快速的去检查我画了这条辅助线做什么。在我们学完飞镖型之后，我们马上学的是这个星星哦，五角星。那五芒星呢，一样画一条辅助线在这里，还记不记得？画这条辅助线就会产生三角形和三角形嘛，好，然后再利用这个角一跟角二，会是角 B 跟角一，好，翻过去就会得到五芒星的五个尖角和刚好是180，对吧？那你也可以不画哈，不画的话，也许是从这个角外角定理哈，从这个角是。这两个角的和哦，这个角也可以用这个角的和，用外角定理证嘛。还有这个角，这个深色的角是 B 跟 D 的和，然后这个空的这个是 C 跟 E 的和，这里合起来180，这样也可以证。到了平行，我们又需要用辅助线的时候，像这样子的图形，我们那个时候学的是什么？平行线内触角相等，同位角相等，同侧内角互补。还有什么三角形外角等于两个内对角的和，合起来是180，内角和180。你可以把这条延伸下来，对不对？内错角相等，然后这个等于这两个角的和嘛，所以你就可以得到，哦 ，x 是深色的加空的，对不对？把这条线延伸下来，那又或者。你的辅助线也许是画在中间，画在中间，那你就会得到内触角相等，内触角相等哦。这个中间这里就是一加二，就是深色的加空的，对不对？哦，又或者，也许你的辅助线画在这里，画在这里的话呢，哦，那这个角加角一和角二是180，然后角一加空的。是这一个角二加深色的，是下面这一个，他们是同侧内角互补，所以合起来也是180。那么从这里就可以知道深色是这个加空的了，对不对？那一样哈，一样是这句话，就是说重点不是说啊，我怎么知道辅助线要画哪里？重点是画了这条辅助线做什么用？又比如说我们在证明那个梯形中线长的时候嘛，这一条的长度是上底加下底除二，好，那是怎么证明的？我们在教梯形之前也就学过三角形跟平行四边形嘛，所以画一条辅助线把梯形切成平行四边形跟三角形，这一段会是上底就是 A， 下面这里也是 A， 整个是 B 的话，那么剩下的部分是 B 减 A。对不对？那这个呢？因为它是三角形中点连线，所以它会是二分之一的 b 减 a。这样子的话呢，整条梯形的中线哦，梯形的中点连线就会是 a 加上二分之一 b 减 a， 也就是 a 加二分之一 b 减二分之一 a， 也就是二分之一 a 加二分之一 b。哦，所以就是二分之一 a 加 b 了，可以吗？那我们在学梯形的时候呢，除了会看到这一种，就是要做一条辅助线把它拆开来变成三角形跟平行四边形之外，我们有的时候还会需要两边做高，那一样嘛，就是问题就是说我怎么知道要怎么做呢？也许我看到这一题的时候我不知道要怎么做啊，我会想想看这样子有没有用哦，那就没有，如果没有什么特别的，我没有发现有什么特别的，我就两边做高，看毕氏定理上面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对不对？好，诸如此类的。那在梯形的时候呢，也许是怎么样？也许他会告诉你说，这一条跟这里是夹直角。那我们还有可能是把它往外拉，哦，比如说往这边拉，那这里呢就会出现一个，就是把这一条哦，把这一条平移过来。也就是让左边这里呢，绿色的这个地方变成一个平行四边形，
配吗？好，那这样子也许有一些可以计算，又或者它是两条对角线夹直角，那我们可能会移动其中一条对角线，一样在这里产生一个平行四边形，也许也可以有一些计算。所以重点就是说，如果做了这一条平行，如果做了这条辅助线，到底对我有什么帮助啦？除了我们讲到辅助线的知识之外，在这个几何证里面还常常出现到一个情形，是我们之前一直在讲的，平行线如果加上这个角平分，那就会出现等腰三角形。那一样带大家来回顾一下我们在哪里看到这件事情，有一种情形是有一张纸它折过来，对不对？那因为是对折的，所以这两个角就会一样，它就形成一个角平分。然后因为这一张纸通常是矩形的纸嘛，所以这里是平行的，那所以这一条，然后上面跟下面这里也是平行的，所以这里跟这里呢是内触角相等，那你就会在这边看到一个等腰三角形，可以吗？又比如说，我们在这个内分比性质里面，那也会用到这个平行加角平分会出现等腰，那这里出现角平分线之后，如果我做一条平行线，这一条平行于 A 的这一条线的话，那么呢，因为这里是平行线，所以内触角相等，所以你会看到呢，就是我紫色的这一条和这一条其实会一样长，这两条会一样长，可以吗？那么接下来呢，根据我们这个已经了解到平行四边形解等比例线段，这个 y 比 x 呢，其实会是这一段比这一段，对不对？那因为刚刚讲紫色线段一样嘛，所以就会等于是这一段比这一段。那因为上面这个三角形跟整个相似，所以这一段比这一段呢就会是 b 比 a， 所以 y 比 x 就会是 b 比 a。好，那这样就证出这个所谓的内分比性质。好，那我们之前还看过像这样的图形，就是说这里一个三角形，然后这个角平分线做过来，角平分线做过来，交于这一点 I 啊。那过 I 点做底下这个平行线的时候，你会发现，因为平行加角平分，这里出现等腰，这里也出现等腰，所以这一条直的跟这条直的一样，这一条橘的跟这条橘的一样。那这样你就会发现呢，这个上面这个三角形 ADE 它的周长，这一段折下来，这段折下来 ，ADE 的周长刚好会等于 AB 和 AC 的和，这是我们也曾经看过的问题啊。那么在这一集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使用辅助线的原理还有就是说我们要怎么样去用这个平行四边形加角平分会出现等腰这个我们常见到的作图的这个重点。那么这是这次的作业。好，这一题给你三个边长求面积其实对于任何的三角形，我们假如知道三边长，我们都已经能够求出面积了，只是你愿不愿意去做而已所以 自己试着去做做看三边长13、14、15的话，面积会是多少？那我们这一集就教到这里了。